这是我的午饭。哎，什么情况？从菲斯到舍布沙万的这个大巴车，它其实并不会直接把你送到舍布沙万，它是会送到舍布沙万大概10公里以外吧，那一个地方叫德尔达拉，然后会转这种小车再送到舍布沙万。这个小车是免费的，即使在晚上也能看到这边有特别多蓝色的元素，包括它的路灯，它的一些比较亮的房屋都是蓝色的。我太蓝了。我现在在摩洛哥东部的一个城镇叫舍布沙万，这个地方呢充满着各种蓝色的元素啊，所以它也被称为是蓝城。最早居民呢在房屋外侧涂上蓝色，是为了用它的颜料的一些气味啊，还有一些颜色去防蚊啊，就是把这些蚊子都赶走。这里还能看出这个燃料被水冲刷之后的这个痕迹。后来呢，家家户户都这样做，就形成了一种建筑的风格，然后吸引了非常多的游客来这里。这也太贵了。但是呢，不管这个地方曾经的居民把它设计成了什么样的建筑风格，到现在都是同一个风格了，这都是道路两边摆满了小商品。在这儿呢，被 Hello my friend 这种推销你是肯定无法避免的。但是我在舍布沙万还遇到了一个很特殊的推销，就他会卖烟给你。我在这儿一共遇到了3回，一开始我还不明白他说的什么意思，后来他比划了一下，我才明白他是在卖那种烟球。我是不抽烟的，但是我觉得不管抽不抽烟都不要接受他的推销，因为看着很脏。哦 handball 哎，来 video。 这好像是那个网红街。其实这种网红街呢，它的景观和其他的那个楼梯啊，那些拐角没什么区别，只不过就是它的楼梯上摆了一些花篮啊，好像看起来特别的岁月静好一样。我终于找到一条没有小商品的街了，但是有一只咪，妈咪。这个城里有好多猫啊，应该被称为猫城。让我想起了在鼓浪屿也有一个这样的平台，然后上面躺的全是猫。地图上长猫了呢。哎，你说他瞅啥呢？哎呀，瞅我呢。瞅啥呢？刚才瞅这儿呢，做饭呢。我也饿了，看你看。我也岁月静好了。舍布沙万呢是坐落在群山之间，然后它这个城镇本身呢也有很多的坡啊，所以经常要在这儿走上走下。然后另外它的阳光也是不均匀的，虽然这个地方没有特别多的这个很高的建筑物啊，但是因为它在山体之间，所以它的光线也是不均匀的。刚才有个小伙说我今天穿这身很帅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这是篮球框吗？现在我在舍布沙万的城邦的一个高处，我发现这边的蓝色就是比较深的蓝色了。现在我走到这个城墙外边的一个高坡的地方，然后这个城墙里边就是蓝城圣托里尼，舍布沙万。舍布沙万没有海，圣托里尼有海，但是丹吉尔有海。虽然舍布沙万现在有大量的商业化的元素，有很多为了拍照而建造的地点，然后这个城镇的街道呢也不太干净，但是这么大片的蓝色还真是挺好看的。